点拉人家。老公，你今天怎么又想回你家书房了？不怕被发现啊？怕什么？这个点他都睡了。今天咱们好好玩起来。老公，你真坏，居然在自己家书房后面造了个假酒店骗那个黄脸婆，万一被发现怎么办？那个蠢女人怎么可能发现？借着当年创业对我有恩，把我管得这么严，我就是要在她眼皮子底下玩，就是要恶心她。老公，一想到那个生不出蛋的黄脸婆每天晚上像个望夫石一样孤零零躺在隔壁，而你却在墙这头抱着我，我就觉得好刺激呢。要不是为了拿回他手里那点初始股份，我连看都懒得看他一眼。星之，别摆摊了，你值得有更大的舞台。这是我的全部存款，50万，用这笔钱拿去实现你的梦想，我永远是你的退路。老婆，所有人都看不起我，只有你永远这么相信我。我发誓，这辈子要是让你受了一丁点委屈，就让我不得好死。傻子，我要你长命百岁。哼，你什么时候和他离婚？我可不想没名没分的跟着你了。宝贝儿，放心，等公司这笔海外灌户办完，我就让律师把离婚协议书甩在他脸上。那公司的股份和财产呢？你真要分给他这个初始合伙人？初始合伙人又怎么样？我自然有办法，我要让他1分钱都拿不到，光着屁股滚出沈家。看，我现在就给那个蠢女人发微信报备，顺便再拍张床头灯的照片发过去。你信不信，她不仅不会怀疑，还会心疼你，工作辛苦。老公，什么声音？圆圆小姐，不好了！小宝刚刚从楼梯上摔下来了，流了好多血，你快回来！什么？小宝摔倒了！老公，快回去！我不明白，我真的不明白。10年婚姻，我哪怕养一条狗，它也会对我摇尾巴。可我全心全意爱了10年的丈夫，竟然在背地里用这么恶毒、这么下三滥的手段来算计我。他甚至把折磨我、恶心我当成他的乐趣。沈星之，你的良心难道被狗吃了吗？沈氏集团能有今天100亿的辉煌，能成为行业的领头羊，全凭我一个人高瞻远瞩的战略和不屈不挠的性格。是我带领着沈氏走到了伟大的巅峰，这是属于我的时代。今后，我会把沈氏集团发展成一个真正的商业。林雨薇，你清醒一点吧！沈行之在电视上风光无限，可谁记得你为了帮他拉客户，在酒桌上被那些合作商灌了整整3瓶白酒？安然，别说了，我吃点苦没关系的。你喝到重度酒精之痛，连命都快没了。你看看医生刚下的确诊单，你因为那次重度酒精之痛导致卵巢功能永久性衰落，你这辈子都无法再怀孕了。
行之，我为了你这辈子都当不了妈妈，你却在外面跟这个女人连种都生出来了。我不会放过你，我绝对不会放过你。安然，帮我查个女人，我要让沈行之和她死无葬身之地。行之，昨晚应酬累坏了吧？解酒汤我已经给你熬好了，快趁热喝点。还是老婆懂我。昨晚海城那几个大老板太能喝了，为了那个战略升级的案子，我陪着他们硬生生灌了3轮，味道现在还烧得慌。沈行之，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会演戏呢？唉，你这是怎么了？从一进门就魂不守舍的。老婆，瞒不过你，公司下周要签一份至关重要的海外上市对赌协议，形式上需要发起人的持股比例达到绝对控股。董事会那帮老狐狸天天拿这个卡我，可能需要把你手里当初创业时我给你的10%初始股份。不过你放心，只是暂时过户还给我，用来堵住他们的嘴。等合同一签，我一定加倍还给你。沈行之，你终于忍不住要收网了是吗？让我净身出户的筹谋。行之，我们是夫妻，我的不就是你的？既然这股份对你这么重要，那我们不仅要过户，还要大办。我们要办一个盛大的股权交接仪式，把全城的财经媒体名流大佬都请来。雨薇，你真是我的贤内助，得妻如此，夫复何求啊！时间差不多了，我也该去公司了。老婆，股权交接仪式你一定要好好操办。放心，一定让你终生难忘。雨薇，我全查清楚了，圆圆她就是在海城夜总会上过班的捞女。5年前她被沈行之包养，沈行之在外面给她买别墅买豪车。沈行之这个畜生，他过去3年通过海外账户已经把你们婚内的公有资产私下暗中转移了90%给他的好友许银代持。等你把股权转交给他，你就真的什么都没了。为了让我净身出户，沈行之，你可真是机关算尽。雨薇，你打算怎么办？既然他想要风光，那我就给他办一场全城瞩目的上位大戏。雨薇，还有一件事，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开口。5年前，你替他挡酒喝到重度酒精中毒，胃输血流产流血，导致这辈子终身不孕。那根本不是意外，是沈行之，是他故意在背后指使合作伙伴，在酒船上疯狂给你灌酒的。他就是为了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毁掉你的身体，好在外面名正言顺的让袁薇生孩子上位。沈行之，你真狠啊！我要是不好好报答你，怎么对得起自己呢？雨薇，你要去哪儿啊？来，爸爸，雨薇，你清醒一点！你现在冲下去撕破脸，除了被他羞辱，还能得到什么？你难道忘了自己真正的身份了吗？你亲哥哥是谁？那是林宇恒，那是手握全球航运命脉，动一动手指就能让金融圈发生大震的顶级财阀。沈行之在林宇恒眼里，连地上的一只臭虫都不算。不，我没脸见他。当年哥哥劝我不要嫁给沈行之，可我为了沈行之，跟哥哥断绝关系，甚至发誓这辈子死也不进林家大门。我把哥哥的心伤得千疮百孔，又有什么资格回去？我就知道你会这么想。这是10年前你和林家决裂那天晚上，你哥亲自托我转交递给你的信。他当时说，如果哪天你在外面受了委屈，就把这封信给你。雨薇，你打小就在哥眼皮子底下娇养着，半分苦头都没吃过，如今为了个外人，要跟哥跟这个家断绝关系，
哥这心里头堵得慌，也疼得慌。哥不是非要拦着你，是怕你年纪轻，看人不准，往后受了委屈，连个诉苦的地方都没有。你记牢，咱们林家的林是双木凑成的林，少了你一个，这个家就不完整了。哪天在外头待累了，受委屈了，就回来。家里的门永远给你留着，你爱吃的那几样菜，哥随时都能给你做。只要哥还在一天，天塌下来，哥替你顶着。长兄，宇恒。哥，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沈行之，你不是嫌我这个免费老母管得严吗？那接下来，老娘换个身份，陪你和那个捞女好好玩。女士您好，请问您找谁？有预约吗？我找董事长，我是他妹妹。雨薇，真的是你，你真的回来了！哥，我错了。当年看在你的面子上放他一马，他竟敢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算计你，毁你的身体！来人，调集林氏名下所有保镖，现在就带人去把沈氏集团给砸了！我要把沈行之那条狗腿炸断，扔进海里喂鱼！哥，直接弄死他，太便宜他了。下周他要举办一场全城瞩目的股权交接仪式，还要再把我这10年唯一的股份正式过户给那个捞女。我要在那个大典上，在他以为爬到人生巅峰的那一秒，亲手把他的沈氏帝国碾成粉碎。好，不愧是我的妹妹。既然你要玩，哥就把整个林氏财房交给你当筹码。听好了，传我董事长最高令，启动林氏1000亿最高规格的暗夜归位计划。下周的沈氏大典，通知全城所有与林氏有合作的100亿级财阀、4大银行行长、各大财经媒体巨头全部到场，告诉他们，林氏集团长公主真正的副董事长回来了。今天是沈氏集团历史上最重要的一天，股权交接仪式完成之后，我将以绝对控股，正式成为沈氏集团无可撼用的掌舵人。怎么样，过户到你名下的那些钱，是不是都已经安全到账了？我做事，你还不放心？那2个亿的婚内资产，已经全部划到了海外的离岸账户。林雨薇就算把全江城的法庭都告一遍，到头来也只能拿到一纸净身出户的废纸。老太太，这位就是您说的那位吧？瞧这身段，瞧这气色，真是好福气呀！自然是谁肚子邹气，谁才有资格进我们沈家。呸！真是不要脸，一个外室，连个正经婚礼都没有，竟然也敢这么招摇的跟着入场。谁说不是呢？那个林雨薇也算对得起他们沈家了。结果今天沈家过河拆桥，要被这么羞辱。看着吧，沈家这么做，早晚要遭报应。袁小姐，不好了，小少爷不见了，您快出来吧！贤侄，快去救儿子！保姆刚才说小宝在酒店里丢了。小宝！沈太太，请问您手里牵的这个孩子是谁？据外界传言，您和沈总并没有孩子。您今天出现在沈氏大典上是要揭露什么吗？请问这个孩子是沈先生的孩子吗？
许去！要是被媒体报道我有私生子，我就完了，沈氏也完蛋了。老婆，今天是我们的大日子，你把这个小朋友带进来做什么呢？来，先把孩子还给人家，有什么话咱们私下说好不好？老公，着什么急嘛？小孩子迷路了，我这个好心的阿姨当然要帮他找爸爸妈妈。各位抱歉，我老婆今天喝醉了。老婆，别闹了好不好？老公，我只是觉得好奇，这孩子的眉眼跟你是真的像，在场的各位说是不是？这孩子的眼睛还真是，鼻子也像。林雨薇，你自己肚子不争气，10年生不出一个蛋，现在想孩子疯了吧？随便牵个孩子就敢赖到行之头上，你不要脸，我们沈家还要脸呢！好了好了，雨薇，你想说什么我都听着，但是现在不是时候，这里有这么多客人，你让我怎么跟大家交代嘛？来，我们去旁边说好不好？乖，跟我来。小朋友，你听到了没有？爸爸妈妈，我要爸爸妈妈，你们快来打死这个坏阿姨，她是坏人，坏阿姨！爸爸妈妈！这孩子他管沈行之叫爸爸，这还用问？你看圆圆那个脸色。沈行之，你不是很会装吗？今天我就要把你所有的虚伪、恶心全部暴露在聚光灯之下。我亲爱的丈夫，准备好迎接我的复仇了吗？对不起，让各位误会了。沈总他是小宝的干爹。我们孤儿寡母，一个人在外面没有任何依靠，是沈总心善，看我们的可怜，才认了小宝当干儿子。我哪里想到会被人这样误解，这样当众羞辱。林雨薇，你给我听清楚，干爹认干儿子，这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你今天跑到这里来血口喷人，存心捣乱，你到底安的什么鸡心？沈太太，这一切都是一场误会。但您看，今天这里有这么多媒体，这么多贵宾，您这样闹下去，沈总的名誉，您自己的体面都不好看啊。行之心善，看人家孤儿寡母可怜，搭把手帮衬一下怎么了？你自己10年生不出一个蛋，就见不得别人家孩子叫行之一声干爹是不是？你这种人真是让我们沈家丢尽了脸。各位，小宝确实是我的干儿子，这件事我们家里人都清楚。我老婆她今天可能是误会了，一时情绪激动。老婆，误会解开了，你别生气了好不好？亲子鉴定报告在这里。这是经国家权威机构出具的 DNA 亲子鉴定报告，结论只有一句话：沈行之就是这个孩子亲生父亲。老公，干爹的 DNA 怎么和亲爹一模一样呢？对不起，都是我的错，是我非要爱上行之。可我也是个活生生的人啊！大家只看到我是一个外室，可谁知道我跟行之才是真心相爱的。林雨薇，你在家里有多强势、多变态，你心里清楚。你把行之当成你的私有财产，天天监视他、控制他，你们的感情早就名存实亡了。他只有在我这里，才能像个真正的男人一样喘口气。各位宾客，各位媒体朋友，既然今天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我也不怕丢脸了。我是出轨了，我有罪。可是这10年的婚姻，我过得如同一个囚徒。林雨薇依仗着当年创业对我有功，对我进行了整整10年的控制。没错，
这个黄脸婆生不出孩子，还天天骑在行知头上作威作福。我孙子这些年受尽了委屈，出轨那也是被他逼的。各位，请听我说一句，我认识行知整整15年，以他多年至交好友的身份，我可以拿我的名誉作证，行知在这段婚姻里过得有多压抑、多痛苦。有些事情，公道自在人心，不是只有你的一面之词。沈行之、许言，你们这两个畜生少在这里颠倒黑白！沈行之以为当天为了你，戏演的不错，说完了吗？那我们继续。沈行之，故事编得挺感人，连眼泪都恰到好处。10年婚姻，你把自己包装像个受尽折磨的圣人，那不如今天当着全江城人的面，你敢不敢告诉所有人，5年前你到底做了什么脏事？怎么，刚才声泪俱下的时候口才不是挺好的吗？沈行之，我见过无数披着人皮的恶魔，但像你这样一边喝着原配妻子的血，一边还要立个受害者牌坊的，确实令人大开眼界。安然，通知人进来。全部媒体都给我听好了，在台上声泪俱下控诉妻子的沈大总裁，根本不是受害者，他是一个谋害发妻的恶魔。雨薇终生不孕，就是这个畜生害的。王总，你儿子洗钱、贪污、挪用公款的所有证据，现在全在我手里。你今天要是敢在全城媒体面前少说一个字，老娘就送你儿子去坐1辈子的牢。我有罪，我交代。5年前，是沈总在酒局前一天晚上亲自提着1箱子金条找到我，要在酒桌上疯狂给林宇辉灌酒，不把人灌死绝不准停。沈行之当时亲口说，只要在酒局上把林宇辉喝到进医院，喝到胃溶血，袁小姐肚子里的孩子才能以后上位。我的天啊，这也太畜生了吧！居然为了小3的孩子，设局把自己老婆灌到终生不孕，这简直是披着人皮的恶魔啊！太无耻了！他刚才怎么有脸在台上演戏？这种狼心狗肺的禽兽就应该死无葬身之地！沈总，面对当众指控，您怎么解释？您为了外室的孩子，不惜设局，将发妻灌到重度酒精上烫，导致终生不孕，这已经涉嫌故意伤害罪。袁小姐，您刚刚口口声声说和沈总是真心相爱，请问您的真心就是建立在践踏另一个女人身体和婚姻的基础上吗？别拍了，不是这样的，事情不是你们听到的那样。行之，你快跟他们解释，你快说话啊！滚开！都给我滚开！林宇威，你这个恶毒的贱人，这都是你设的局，就是为了在今天毁了我，毁了沈氏。大家不要相信他。沈行之，我们集团绝不可能和一个道德败坏、涉嫌雇凶伤妻犯罪的畜生合作。下周的战略协议立刻取消，沈氏集团不配拿我们的投资。没错，我们2家的供应链合作到此为止。法务随后会把正式的解约函和10倍违约金追偿高寄到你们沈氏董事会。你们不准解约，这个项目没有沈氏的战略，你们什么都不是，不准走。行之，冷静点，全江城的媒体都在直播，你越失控越坐实了罪名，快走，我带你和老太太从后门离开。沈行之，这只是你沈氏被碾碎的开始。可算是演完这出大戏了。折腾了这一整天，你肚子肯定饿坏了吧？走，姐妹带你吃火锅去，狠狠宰你一顿。好，听你的，今天管饱。你别总憋在心里，想哭就哭出来吧。可我一看见你这副不说话的样子，我这心里就跟针扎一样。这场婚姻里付出了整整10年啊，还被那个家生害得连当妈妈的权利都没了。你受了天大的委屈，在我面前，你不用这么硬撑着。安然，别哭，我没有硬撑，更没有为沈行之那个畜生难过。我只是觉得，
今天在大典上对他的惩罚还远远不够。沈行之以为通过海外账户私下90%的婚内资产转移到许岩名下，他就能在名誉剥产后继续在国外和圆圆过吃香喝辣的隐形富豪日子。他以为自己钻了法律的漏洞，全身而退了。可他千算万算，没算过天道好轮回。安然，看看这个 DNA 报告。雨薇，今天白天在那个宴会厅上，我手里拿的那份，你在会场上公开展示的那份档案袋，里面装的是白纸呀。目的就是为了逼得袁亚自乱阵脚，承认自己是外室，让沈行之当众承认自己出轨。现在这一份才是真正的检测结果，你看看。这怎么可能？沈小宝不是沈行之的亲生儿子，排除生物学亲子关系。如果孩子不是沈行之的，那圆圆那个外室女怀的到底是谁的种？沈行之那个大蠢货当然生不出来，因为他从头到尾都只是个接盘的冤大头。安然，你看看第二份对比人的姓名，那个人你更熟悉。沈行之啊，沈行之，你为了给你的好兄弟、你的至交好友养儿子，不惜亲手设局，在酒桌上害得自己的结发妻子胃出血，终生不孕。不仅如此，你为了给这个孩子腾位子，还自以为聪明的把整整2个亿的婚内资产全部合法的过户到了那个好兄弟许燕的名下代持。雨薇，沈行之以为让你净身出户，却不知道他自己才是那个替别人做了一辈子嫁衣，把全副家产双手奉上的绿毛王八。3条疯狗互咬的戏码，看来才刚刚开始。行之，既然已经发生了，你现在就算把这房子砸了也无济于事。听兄弟一句劝，越是这种时候，我们越得稳住阵脚。你让我怎么稳住？林雨薇把事情全部捅了出来，现在全江城的媒体都封杀了我，所有的合作伙伴都在闹着要解约，要追杀我。我现在的名声彻底臭了，沈氏集团的股票已经跌停了，我完了，我10几年的心血全被林雨薇毁了。在法律层面上，当年的医疗记录早就不能作为证据，光凭2个证人的片面之词，检察院根本立不了案。至于其他方面，我再帮你想想办法。好兄弟，现在全江城的人都把我当瘟神，只有你在这个时候还愿意拉我一手。兄弟之间说什么话？要是没有你提携，我也坐不上今天这个位置。你的事就是我的事。许茵，我要重启炉灶，启动资金是关键。过去的3年，我陆陆续续转移到你海外贷款账户上的那2亿多财产，是不是可以先转回国内一部分？我得赶紧把新公司的架子搭起来。行之，他们现在肯定已经申请了法院对你名下所有资产的财产保全。我那个海外账户虽然已经准备好了，但如果现在有大笔资金异常频繁的流入，这2个多亿可就全被法院冻结了。那笔钱是在你名下的独立账户里，林雨薇就算把全江城法院都告个遍，查到你头上至少也需要半年。行之，你疯了吗？你怎么能在这个时候怀疑许律师？你知不知道今天在股权大典上，所有的人都像毒瘟神一样躲着我们，只有许律师一个人冒着名声扫地的风险冲上台，用身体替你挡住那些记者的镜头啊！行之，你现在去怀疑你这辈子唯一的亲兄弟，你这是把唯一肯拉我们一把的恩人亲手推出去啊！放心，钱在我的账户里丢不了，你连兄弟都信不过吗？信得过，许茵，这世上我只信你。头好晕，昨晚在火锅店到底和安然喝了多少酒啊？醒了啊，长公主殿下，您还知道问喝了多少？
昨晚你非要跟我玩什么7上8下划拳，自己连干了整整2瓶高度白酒，我拉都拉不住。舍得醒了，林雨薇，以前怎么没发现你喝醉了酒能有那么大能耐？哥，你说什么呢？我昨晚不是很乖的被安然送回来了吗？乖，昨晚凌晨2点，你一进这个家门，就扯着嗓子大喊：“传本宫旨意，把沈行之那个王八蛋贬为庶人。”雨薇，你昨晚还非要拉着林大哥拜把子，说以后管他叫二弟，你要当李家的大哥。林大哥那张脸当时黑的跟锅底一样。丢死人了！你们别说了，不准再说了，昨晚那个绝对不是我。好了，不逗你了，雨薇，在哥面前，你想怎么哭怎么疯都可以。这10年来，你为了那个沈行之吃尽了苦头，如今既然下定决心掀桌子，那哥哥和整个林氏财阀就是你最坚不可推的后盾。可是雨薇，接下去该怎么办啊？沈氏集团现在就是个烫手山芋，沈行之肯定会想方设法把债务推到你头上。最关键的是，他过去3年在海外偷偷转移的那整整2个亿的婚内财产，咱们绝对不能就这么白白放弃啊！那都是你的血汗钱。安然，别担心，那2个亿，我怎么可能白白便宜了那个渣男？沈行之以为他把钱放在许岩那里就万无一失了，可他忘了，贪婪是会传染的。我已经给许岩量身定制了一个他绝对拒绝不了的敲门砖。亲爱的，还是你厉害，昨天差点就被沈行之发现了，幸亏你机灵。沈行之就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只要老子手里死死攥着他的2亿资产，沈氏集团就算明天破产，也动摇不了咱们的根基。喂，张博，你小子怎么突然想起来给我打电话了？咱们大学毕业后得有5、6年没见了吧？哎呀，老同学，听说你现在在江城混成顶级大律师了，我这不一回国就来找你叙旧了。我手里现在有个刚从北美拿下来的顶级海外航运项目，林氏集团听说过吧？林氏在海外的死对头正急着套现，原价10个亿的项目，现在内部放血大甩卖。我通过内部关系拿到了份额，24小时内就能走完海外清算，保底翻倍。兄弟，我第一个就想到了你，有没有兴趣出来喝一杯，带你一起发大财？行，老同学叙旧，这个面子我必须给，我马上过去。哈哈，老同学，这位就是弟妹吧？果然美艳动人。来，快坐快坐。老同学，电话里说的那个海外项目到底是真是假？现在的金融环境真能有24小时保底翻倍的暴利？咱们同学一场，我还能骗你？你自己就是搞金融法的，睁大眼睛看看这底层资产和清算协议。如果不是林氏集团在海外把对方逼到了绝路，对方急需大笔外汇现金去填补国际大盘的窟窿，原价10个亿的项目，现在内部放血大甩卖，这种千载难逢的肥肉，怎么可能轮得到我们这些回国发展的想活？亲爱的，这真的能翻倍？如果投进去，我们下半辈子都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了。张博，这个项目我投了，你给我透个底，我出资5000万，能拿到多少干股比例？5000万？你当这是街边摆摊卖红薯呢？我明确告诉你，这个项目的门槛被海外资本锁定了，出资要求不得低于2个亿。看来2个亿对你来说还是太吃力了。也对，你在江城撑死就是个帮有钱人打工的，哪来这么大现金流？既然凑不够这2个亿，那今晚就当咱们老同学纯叙旧。这大好的发财机会，我只能去找江城那几个顶尖的财阀公子哥了。改天再聚。别走，张总，谁说我们凑不够？这2个亿我们出得起，我们投了。这个项目我们投了。
林总，张老板不负所托，昨晚回去之后，许英和圆圆那两个蠢货彻底被勾出了赌徒心理。今天凌晨不到4点，他们就动用了海外代持的所有现金资产，整整2个亿，一分不少，已经全部顺着我们搭建好的航运盘转过来了。2个亿，沈行之在婚内机关算尽，喝干了我的血才攒下的这笔养老钱，他到死都不会想到，他最信任的兄弟和最心爱的女人会当他的运钞车，亲手把这笔钱原封不动地送回到我的手里。副董事长神机妙算，许英和圆圆现在恐怕还在开香槟庆祝，以为自己马上就要成为身家100亿的跨国富豪了。沈行之现在还以为自己有2亿底牌，在外面不可一世呢。我倒要看看这对生死兄弟在利益面前能咬得有多惨烈。你还知道回来？老子在外面被那些债主逼得像条狗，你倒好，一消失就是好几天，连个电话都打不通，跑去哪里鬼混了？哎呀，行之，你瞧你发这么大火干嘛呀？我这几天不是看你太辛苦，回了我老家那边，到处找亲戚朋友帮你筹钱拉关系嘛，我这心里比谁都急。行之天天在外面躲债，我一个几十岁的老骨头，身体又不好，我一个人怎么带得动孩子？小宝这2天哭着喊着要妈妈，你死到哪儿去了？小宝，我的儿子呀，我的大孙子，沈家的独苗啊！林总，沈家别墅那边出大事了，沈小宝受到意外，从2楼楼梯上摔了下来，现在已经被沈行之和圆圆紧急送往江城第一医院抢救了。坠楼，大出血。沈行之现在在医院里急得要发疯。林总，医院那边现在乱成一团，我们要不要？既然老天爷把戏台都给他们搭好了，我这个当观众的怎么能缺席？阿峰，备车，多带点人，去医院亲自看一场狗咬狗的绝世好戏。没事的，我儿子福大命大，绝对没事，没事的，绝对没事。谁是病人家属？病人失血过多，现在医院血库血不够了，急需出血。医生，抽我的，我是 B 型血，抽多少都行，只要能救我儿子，把我全身的血抽干都行。胡闹，简直是胡闹！你是 B 型血，里面的病人是 A 型血，生物学常识都不懂吗 ？B 型血的父亲怎么可能生出 A 型血的孩子？你根本不可能是他的亲生父亲，不可能，你骗我，我怎么可能不是他亲爹？一定是搞错了。你个庸医，小宝怎么可能不是我孙子的种？信不信老婆子撕烂你的嘴？对，肯定是假的。行之，你相信我，肯定是医院搞错了。现在的医院经常弄错血型和化验单，前几天新闻上还播过呢。是这些医生粗心大意，拿错了别人的单子。行之，小宝就是你的亲骨肉啊，他是你的亲生儿子，我可以用我的性命发誓。医生没有骗你，你确实生不出 A 型血的种。是你，是不是又是你搞的鬼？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看看这份真正的 DNA 亲子鉴定，你跟小宝的亲子关系是0%。你这个自诩聪明的蠢货，为了一个别人家的种害得自己绝嗣，被这2个人当成大冤种玩弄了整整5年。现在你明白了吗？假的！行之，这份报告是假的，是林雨薇在陷害我，你动脑子想想啊！行之，你忘了吗？就在前几天的审视大典上，林雨薇明明自己当着全江城名流的面，亲口承认了小宝就是你的亲生骨肉。她当时还拿出了江城司法鉴定所的 DNA 报告，证明你和小宝侵权概率是99.99%。林雨薇，你少在这挑拨离间！上次你说小宝是行之的孩子，这次你又说不是，你为了报复我们，竟然连这种假报告都伪造得出来！行之，这肯定是他的陷阱，他想让我们自相残杀啊！对，你大典上明明拿过报告的，
你这个疯女人，你到底哪句是真的？你少在医院里挑拨老子和儿子的关系！你记性真好，还记得大典上的那份报告啊？可惜那个档案袋里面装的是白纸啊！我如果不炸一下你们，又怎么能逼你们在大庭广众之下承认出轨呢？这可是我精心设计的好戏啊，送你进地狱的通行证哦。既然你们嫌刚才那份不够过瘾，那不如再看看这份。刚刚那份只是证明了小宝不是你沈行之的种。而你手里现在拿着的这一份，是沈小宝和你身后那位同生共死的至交铁兄弟，沈氏集团首席法律顾问兼大股东许银的亲子鉴定。沈行之，好好看看照片上你的好兄弟和小三有多恩爱。沈老太太，你也睁大眼睛看看，你们沈家奉若神明，当成宝贝养了整整5年的好金孙，到底是谁的孩子？许一，元帅！老子杀了你们！畜生！你这个畜生！老子把你当成穿一条裤子的亲兄弟，你竟然背着我搞我的女人，还让我替你养了5年的孩子！我要杀了你！放手啊！放手啊！你这个疯子，快放手！你要掐死他了！还有你这个贱货，拿着老子的钱在外面养汉子，你们联合起来把老子当成全江城最大的绿毛龟、大冤种在耍！沈行之，老子5年前就和圆圆在一起了，你那个破身体根本就生不出儿子，你不过就是个替老子养儿子、替老子赚钱的大冤种！别打了，都别打了！病人现在需要安排第2阶段的微创修复手术，家属赶紧去窗口把50万的手术费和押金交了。交钱？你找错人了吧？那里面躺着的可不是我的种。行之，行之，我求求你，就算小宝不是你的亲生骨肉，他也叫了你整整5年的爸爸呀！他平时那么黏你，你就当行善积德，先把这50万交了救救他吧，他才5岁啊！滚开！老子多看你们一眼都觉得恶心。许烨，小宝是你的亲生儿子，是你老许家的独苗啊！快拿钱出来啊，去救钱救儿子啊！你忘了，我们的钱全在投资盘里被锁死了，我现在根本拿不出1分钱啊！沈行之、许英，你们3位刚才不是很相亲相爱吗？怎么到了亲生骨肉要救命的时候，区区50万就让你们原形毕露了？你们慢慢吵，福气还在后头呢。实验哥，你怎么坐在我的位子上？来公司也不提前跟我说声，我好让阿峰去接你。听说你今天去医院看那3条疯狗互咬，累坏了吧？我亲手熬了你小时候最爱喝的雪梨婴儿汤，快趁热喝点，降救火。戏演得很精彩，沈行之当场翻脸了，现在正在和袁玉正在医院为50万的手术费互掐。实验哥，你这招黑吃黑，直接把他们所有的希望给砸碎了。许英昨晚为了私吞，连夜转过来的那2亿，现在已经在你的银行账户里了。雨薇，我说过，只要一天有我在，谁也别想抢走你的东西。实验哥，谢谢你，这次要不是有你的帮忙，我也不会进行的这么顺利。实验哥，你从一坐下就这么盯着我看，我脸上有脏东西？看你比以前瘦了。雨薇，这10年你把自己折腾得太苦了。雨薇，10年前你非要跟家里决裂，为了他第一次离开林家那天。那天晚上下着暴雨，我一直跟在你身后，送你到那个十字路口。那天你拿着行李箱，走得那么决绝，头也不回地走进出租车里。我一个人站在那个暴雨的路口，等那辆车彻底拐过街角，
消失在我的视线。石彦哥，当年是我太傻，是我不听你们的劝。那天我就知道，我不该让你走的。雨薇，全球财经峰会的主办合同需要你亲自签字确认。石燕，我记得你今年也32了吧？老大不小了。32了。有些事等得太久，就容易错过。哥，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呢？合同签好了，你可以出去了。没什么，作为亲哥，随便聊聊。石燕，今晚别回去了，留下来在林家大宅吃饭。您好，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空号，巨兽，张博，你这个畜生，你竟敢上去骗我！那可是整整2个亿呀！那是我下半辈子的命啊！钱呢？我的钱呢？立刻给我转回来！沈氏大楼被法院查封了，我要拿这笔钱去重启炉灶，快把钱给吐出来！赚回来！沈行之，你跟老子要那2个亿，老子今天明确告诉你，钱没了，1分钱都没了！你少装疯卖傻，那是我最后的希望了。明明在你名下的海外账户里躺着，你凭什么说没了？你想私吞是不是？私吞？老子为了把那2个亿变成我自己的，连夜砸进了海外的航运盘里。结果那个畜生是白手套，那是海外的杀猪盘。你拿什么重进草场？你现在就是个背了10亿债务的乞丐，连明钞都买不起的穷光蛋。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骗我，你们联合起来骗我，骗你？沈行之，你动动你的猪脑子想想，你以为你白手起家很了不起？你不过就是个被老子戴了5年绿帽子，替老子白白养了5年孩子的废物。医生都说了，你那破身体根本生不出种，你这辈子都注定断子绝孙。现在钱没了，儿子也是老子的，你还跟老子在这摆什么百亿总裁的谱？呸！恶心！行之，你别再跟死人一样坐着了。你还记得那个跑去北方做煤炭生意的远房表叔沈国栋吗？沈国栋早年跟家里断绝关系，去北方挖煤发厅暴富的那个，找他有什么用？对，就是他。他上个月刚带着巨资回江城，身家不下30个亿。我今天下午托人把咱们沈家的惨状传了话过去，他看在同宗同族的份上，愿意见你一面。行之啊，当年你结婚的时候，老子就提醒过你，你把沈氏做到100亿规模，我们老沈家都跟着长脸。如今你居然被林雨薇那一个娘们耍得团团转，公司没了，连种都是别人。沈家的脸都让你丢尽喽。不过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我听我在京真的朋友说，
沈氏大楼虽然被查封了，但底层的2个核心干线专利和海外的那个子公司，还没被法院冻结入盘。表叔，你的意思是，你要帮我？帮？在商言商，我出资30亿，你出核心专利和渠道，我们抛开沈氏，注册新公司重启骚早。老子让你当总裁，帮你2次创业，但我有一个条件。分红我要占90%。没问题。今年度林氏集团将作为唯一主办方，承办本届全球财经峰会。这是林氏30年来规格最高的一次公开亮相。峰会当天，我们将正式公布一项重要的集团人事任命。林总，请问这项任命涉及哪个层级？是否和近期江城商界的系列震动有关？峰会当天，各位自然会知道。雨薇，你的身份一旦在峰会上公开，就再也没有退路了。10年前你亲口说过，宁愿死也不会让沈行之知道你是谁，怕他觉得你是用身份逼他。现在你想清楚了吗？哥，我当年藏起自己的身份，是因为我以为只要我爱得够真，他就会珍惜。但他用我的爱，在隔壁给另一个女人造了间酒店，所以现在我不需要再藏了。峰会那天，不管发生什么，我站在你旁边，一步都不会离开。进来。我18岁那年，攒了1年的零花钱买的。那时候你跟我说，你最喜欢绿色，说绿色让你觉得安心。这条项链在我抽屉里压了12年，今天终于该戴上了。实验哥，我那时候根本不知道你买了这个。我知道你不知道，那时候你眼里只有他，你看他的方式从来都不会用来看我。实验哥，我对不起你。雨薇，只要你回头，我一直站在你的身后。沈行之，你确定今天能成？林雨薇不是省油的灯，她要是提前有准备，她能有什么准备？她再厉害，也想不到我今天会直接在峰会上把她定死。我算计了10年，就等今天这一刻。我已经查到了，林雨薇之所以能搬到沈氏集团，都是因为她是林宇恒的情妇。这个不要脸的女人，今天我要让全江城看清楚，林雨薇是个什么东西。林雨薇，你以为自己赢了？今天我要让你知道，你永远赢不了我。下面有请本次峰会特别代表进行主题发言。林雨薇，你以为你攀上了林宇恒，就能彻底把我沈行之踩在脚底下？今天我要在全江城人面前，把你这层皮活活扒下来。慢着！我有重要声明，这场全球财经峰会根本不配代表国际商界，因为你们台上的这位发言人是一个不知廉耻、出轨爬床的荡妇。这位先生，峰会有既定流程，请您立刻。我是沈氏集团董事长沈行之，大家都看看台上那个道貌岸然的女人，她为了侵吞我沈氏集团的资产，在婚内就勾引了林氏集团的董事长林宇恒，用见不得光的身体交易，才换来了林宇恒给他撑腰。林宇恒色令智昏，竟然为了一个情妇，动用林氏名下的所有保镖砸我沈家，干预司法，
逼得我沈氏集团股票跌停，彻底破产。林氏财阀狼狈为奸，拿一个男盗女娼的下三滥女人当代表，简直是全江城的耻辱。沈先生，你故事编得挺精彩，戏演的也挺感人，但你知道吗？有一种人最擅长做一件事，把刀递给别人，然后捅向自己。联合充实人之女，副董事长，不可能，她只是个无依无靠的普通女人，她怎么可能是林氏的长公主？各位，我正式宣布，林氏集团长公主，我的亲妹妹林雨薇，今日正式归位。真是个跳梁小丑，自己娶了千亿财阀的长公主，当了10年免费保姆，不知感恩，居然还有脸在台上立受害者牌坊，往人家身上泼脏水。另外，针对沈行之先生在内的系列诽谤诬告行为，林氏法务团队已在今日提交完整证据链，将在全球范围内追溯到底，绝不姑息。我用了10年，我用尽了所有的心机算计的那个女人，竟然是林氏集团的长公主。我算计了一头狮子，竟然还一直以为它是一只兔子。沈先生，您刚才言之凿凿指控林副董事长欺诈，现在反转打脸，请问你有什么想说的？您为了外室的孩子设局，把自己1000亿元配灌到终身不孕，如今发现他一根手指就能捏死你，请问您后悔吗？林雨薇，我只问你一句话，就一句话。你当年藏起身份当个不值钱的免费保姆，看着我像个小丑一样防着你算计你，你是不是觉得很好玩？你到底有没有真正爱过我？爱过。当年不顾哥哥的反对，跟家里决裂，连干3瓶白酒，喝到重度酒精中毒，胃出血流产，把50万全部积蓄双手奉上的时候，我爱得很深，很傻。什么都愿意给你，但那个满眼都是你的林雨薇，早在你和袁伟躺在密室的那张大床上，紧隔着一堵墙，用最恶毒、最下三滥的手段算计让我净身出户、滚出沈家的那天晚上，就被你亲手杀死了。你亲手杀死了他，沈行之。你今天不是输给了林氏财阀，你是输给了你自己的贪婪与下作。今天累了吧？石岩哥，我今天跟他说了一句话，我说那个爱他的林雨薇死了，是他亲手杀死的。当我说这句话的时候，我心里还是疼了一下，就一下，很快就过去了。石岩哥，你有没有恨过我？没有，一天都没有。你等了12年，我却……雨薇，你那10年不是你的错，是他的错。你不欠我任何解释。有件事我憋了很多年，今天想跟你说。你嫁给他那天，我在教堂外面站着，听到里面风琴声响起来，听到主持人开始念证词，我一直站到大门关上，才转身走。那天我走了很远的路，一直走到天黑。我告诉自己，他选了，我放下。但我没有放下，整整10年，一天都没有。那你为什么不早说？你要是早说，因为你看他的眼神，从来不会落在我身上。我说了，你听不见的。
迟燕哥，你傻不傻？你要是说了，我可能真的会听的。那现在呢？现在说，你还听得见吗？雨薇，这次我不会再让你走了。沈行之那边，离婚协议法院今天受理了，律师说最快下周开庭。可算等到这一天了。雨薇，你知道这段时间我憋得有多难受吗？安然，谢谢你这10年陪着我，一天都没有走。你少说这种话！我现在就想高兴，你别让我哭！我好不容易可以高兴一回。安然，接下来还有很长的路，你陪我走吗？废话，你上刀山我跟着，你下火海我打头阵。林雨薇，这辈子你甩不掉我。许念，你让我去哪里弄这2万块？我现在连吃饭的钱都没有。袁莹，你想下半辈子在江城过吃香喝辣的阔太太日子，你现在就必须听我的，配合我做一件事。说，只要能弄到钱，什么都干。明天上午，你把身上抓出点血痕，抱着小宝以前穿过的旧衣服，去医院门口，当着长枪短炮的镜头，给我狠狠地哭一场。把沈行之婚内出轨、不顾亲生骨肉死活，全部给我隔空泼在林雨薇脸上，逼林雨薇为了名誉高价跟我们私了。袁小姐，请问您刚刚在网络上实名控诉的内容是真的吗？沈行之先生真的联合了他的原配发妻林雨薇女士，在医院强行对亲生骨肉断供医药费。是真的，全都是真的。我只是个无权无势的普通女人，可我的孩子才5岁啊！是林雨薇，她自己生不出蛋，嫉妒我的小宝，就依仗着林氏的财阀权势，买通了医院，强行逼着行之把所有的银行卡全冻结了。他们不仅不交50万的手术费，还把我和重病的儿子当狗一样扫地出门。哎呦我的天啊！资产几千亿的林氏家族，竟然连一个5岁的小孩都容不下，这也太恶毒，太没人性了吧！就是啊，原配有钱了不起啊，有钱就在江城只手遮天，活活逼死人家的亲生骨肉吗？这种为富不仁的人就该遭天谴！媒体朋友们，求求你们救救我的小宝吧！只要林一峰愿意放过我们，让我做什么都行啊！赵公主殿下，我给你跪下了，求求你别要了我儿子的命啊！雨薇，你看看，你快看看这些评论。圆圆那个该死的女人，今天早上在媒体镜头前一哭，那帮没脑子的网友和自媒体就开始跟风，全在网暴你，说你是杀人凶手。我现在就去开1万个营销号，把他5年前外围的真相全部亮出来。安然，先把手机放下。放下！雨薇，那只捞女可是踩到你头顶上拉屎了。你可是千亿林氏的长公主啊！你就这么眼睁睁看着那2只疯狗在媒体面前朝你泼脏水，你什么都不做？慌什么？安然，你听过鹬蚌相争吗？捕鱼的人一定要等2条疯狗互相把对方的肉生生咬下来，两败俱伤结束之后，才适合下去收网。袁莹现在之所以跑去媒体面前用这种下三滥的悲情牌闹事，不是因为她聪明，是因为她手里的底牌全空了。
他彻底慌了。而人在极度恐慌的时候，往往会露出最致命的破绽。行，你长公主有大局是老娘忍，但你得透露个底，接下来的局你到底打算怎么把这2个畜生给大卸8块？不需要我们动手，实验哥那边早就通过陆氏的海外技术网，把所有的网全部织好了。舆论这种东西，能载舟，自然也能在2秒钟内把那只捞女淹死。靠！雨薇，你个腹黑的女人，你早就全部安排好了，对不对？你快看全网热搜，那个捞女彻底爆雷了。袁莹，你千不该万不该为了钱动用到媒体里的镁光灯，你想用悲情牌翻盘重新骑到我的头上，那今天我就让它变成送你和许银的催命符。袁小姐，听说小宝失足坠楼，现在情况怎么样？我知道外面怎么骂我，说我是捞女，是小三，但我求求你们放过一个5岁的孩子吧。主使这一切的人坐在高处，连手都没弄脏，难道他就不该受到审判吗？袁小姐，请问您口中被逼入绝境的母亲，就是指在孩子坠楼抢救沈行之四处躲债的时候，您还拿着许银转移的婚内财产去疯狂消费大包小包奢侈品吗？还有，根据权威医疗渠道爆料，小宝在手术室急需输血时，亲子鉴定显示小宝跟沈行之的亲子关系是0%，他的亲生父亲是沈行之的至交好友许印。请问您口口声声说的真心相爱，就是让沈行之当了5年的绿毛大冤鬼，还帮你们养儿子转移财产吗？呸！不要脸的死老女，孩子还在抢救呢，她还穿着旧衣服在这装可怜，带节奏。就是骗了原配，害人家终身不孕，连奸夫的孩子都赖在别人头上，这心肠简直黑透了。别拍了，都给我滚开！那是假的，都是李宇威那个贱人陷害我的，假的。流水账单和 DNA 报告盖着司法鉴定所的红章，您说是假的？区区50万的手术费，您和许印却因为资产被锁死，1分钱都不肯出，这就是您作为母亲的伟大吗？哟，这不是小沈吗？多少年没见了，出息了吧？我就知道你小子能混出来。老陈还在这儿呢。你咋一个人来了？你老婆呢？那个姑娘咋没跟你一起？哎，我跟你说，你老婆那姑娘啊，打着灯笼都找不到。我这辈子见过多少人，就没见过那么好的女人。我还记得那年冬天，你手上生了冻疮，又红又肿，还流着血水。他看见了，二话不说，当场把自己手上的手套脱下来套到你手上。他自己2只手冻得通红直哆嗦，还跺着脚笑着跟我说不冷不冷。小沈，我在旁边看着，一个大老爷们儿眼眶都热了。我那时候还问过他，跟着你摆摊儿，风里来雨里去的，苦不苦？你猜他怎么跟我说的？他说，只要他有出息，我吃什么苦都值。小沈啊，你现在混出来了，可一定要好好对她。这种女人这辈子就一个，我活了50多年就没见过第二个。你要是亏待了她，你就是天底下最没良心的畜生。他说，只要他有出息，我吃什么苦都值。我站在这里才知道，原来你一直站在这么高的地方。
而我以为自己在算计你，其实连抬头看你都已经没有资格了。我叫沈行之，想见林雨薇，麻烦通报一声。林副董事长让我转告你，他已经没有任何想对你说的话了。明天法庭见吧。好。他走了，一句话都没多说，就走了。雨薇，你真的一点都不难受吗？安然，你知道一个人是怎么死的吗？不是身体死了，是心死了。我的心在看到那间密室的那天晚上就已经死了，明天只是在帮那具尸体办完最后一道手续。被告沈行之，婚内通过海外账户非法转移夫妻共有资产共计2亿3千余万，证据链完整，已提交法院存档。另，被告于5年前续主指使合作商在酒局上对原告实施故意伤害，致原告终身不孕，相关证人证词及医疗记录均已核实。双方是否有补充陈述？雨梅，我知道你不会看我，但我还是要说，这10年，你对我的好，我一件都记得。送饭、熬汤，替我挡酒，把你这辈子唯一的50万，用双手捧到我面前。我那时候以为那是你应该做的。我错了。我错了，那不是你应该做的，那是你愿意做的。这2件事，我用了整整10年才搞清楚，但已经太晚了。我不求你原谅，我只是想让你知道，如果有来生，我不配再遇见你。现当庭判决，准许原告林雨薇与被告沈行之离婚。雨薇，我不求你原谅，我知道我该死，我只是现在才想明白，这5年里，我每一次借口在应酬不回家，骗你说我想你，其实我都在那一墙之隔的密室里。那些晚上，你心里是不是也像我现在这么疼？你到现在才体会到这种疼吗？太迟了。这里面是一点钱，不多，麻烦帮我转交给负责小宝的护理组，用在他的治疗上。您是孩子的？我是孩子的叔叔。你是孩子的叔叔，难道还不知道？林氏慈善基金全额赞助了孩子的治疗，孩子现在已经康复出院了。林氏。副董事长，沈行之今天独自去了医院，在小宝病房外站了将近半小时。他卖掉了最后一块手表，换了一点现金，托护士长转交护理组，说用在小宝治疗上。小宝已经出院了吧？小宝已经康复出院，联系他的外公外婆接走了。我们也告诉他亲人，小宝后续所有的治疗费用从林氏慈善基金走。
雨薇，你明明可以不管这件事的。我恨沈行之，我可以让他一无所有，但那个孩子从来不是我的敌人。我报仇，只对准该对准的人，不株连无辜。有人吗？给我倒杯水。圆，你来了，快给奶奶倒杯水，奶渴了好久了。我就知道，你们沈家人除了要钱要人伺候，就没有别的本事。圆圆，奶奶就想喝口水，柜子里有钱，都给你。你先给奶奶倒杯水。倒水？我是来给你当保姆的吗？你孙子把我的孩子害成病人，现在又躲得不知道去哪儿了，你让我给你凭什么？奶奶，您来了。今天我给您炖了山药排骨汤，您上次说膝盖不好，山药补气，您多喝点儿。奶奶，天干，多吃点水果。您要是觉得凉，我去热一热。雨薇啊，奶奶对不住你，雨薇真的对不住你。奶奶，我来了。行知，你来了，奶奶渴了好久了。圆圆来了，把钱都拿走了，连口水都不给倒。奶奶，我去给你倒水喝。奶奶，慢点喝，慢点。行知，奶奶躺在这里想，等袁薇来，有个人说说话也好。结果他来了，把奶奶最后那点钱全搜走了。行知，奶奶躺在这里的时候，就一直在想雨薇。宇文每天给奶奶炖汤，奶奶膝盖疼，他跪在地上给贴膏药。奶奶那时候还嫌他烦，还骂他。行知，奶奶那时候怎么那么瞎呀？行知，都是我们的错，是我们亲手把这么好的宇文推走的。奶奶，是我的错，不是你的错，是我的错。行知，奶奶就是想再见他一面，想跟他说声对不起。副董事长，沈老太太让人带话过来，说想见你一面。他想说什么？说想当面跟您道歉。告诉他，我不去。不是因为我还恨他，是因为我已经不需要任何人的道歉了。那些话，留着他自己消化吧。雨薇，你没事吧？实验哥，我真的没事，就是听到这些消息，
心里平静的像一潭死水，不是麻木，是真的放下了。您好，女士，请问您找哪位？有预约吗？我找林雨薇，我是沈行之的奶奶，我要见林雨薇。您好，林副董事长今日日程已满，多需拜访，请提前预约。求求你了，我就要见他，我就在这里等，他不来我就不走。老人家，麻烦您配合一下，这里是林氏集团大堂，不能随意特留，请您。一位老婆子，我跪下来求你了，我就想见你一面就一面，你出来让我给你磕个头，让我跟你说声对不起。副董事长，沈老太太在大堂跪下了，说要见你，不见不起来，已经惊动了好几十个员工。雨莹，你别去，她当年那些话你忘了吗？现在落魄了，跑来跪你，凭什么？雨薇，你要是下去，外面那些媒体又要……实验。他骂过我，欺负过我，帮着沈行之算计我，这些我都记得，一件都没忘。但他现在是一个生病的老人，一个人跪在我大堂的地上。我要是连下去见他一面都不肯，我跟沈行之有什么区别？雨薇，你出来了。老婆子，我对不住你，我帮着那个捞女欺负你，骂你不配进我沈家的门。我那时候瞎了眼，我不是人。雨薇，那个圆圆，她来把最后一点钱搜走了，连口水都不给倒。可你5年，每天都对奶奶这么好。起来，地上凉。我不怪你，但我也没有办法再叫你一声奶奶了。叫辆车送老人家回去，路上买点吃的。雨薇，下班了，今天开会开到现在，明早第1班飞机回去，婚礼前夕赶得上，你别等我，先休息。知道了，你在外面注意身体，早点回来。明天见。雨薇，你他妈给我站住！袁莹，你冷静一点，刀放下来。冷静？你让我冷静？林雨薇，你知道我现在过的是什么日子吗？我睡地下室，我3天都没吃饭，这一切全是你害的，是你把我逼成这样的！你凭什么还能风风光光的嫁人？你凭什么？袁伟，你现在手里拿着刀，你知道这条路走下去是什么结果吗？我还有什么结果可言？我已经完了！林雨薇，你把我逼到这一步，今天我就算死也要拉着你一起！雨薇，你怎么样？让我看看。没事，伤口不深。你怎么在这里？我今天路过，看到你一个人下班，我就跟着进来了。沈行之，是他毁了你，是他让你一无所有，是他让你家破人亡。没有人毁了我，是我自己毁了自己。沈行之，你现在装什么清种呢？给我滚开！沈行之，你撑着，你听到了吗？撑着！
喂，120吗？林氏集团地下车库有人被刀刺伤，腹部大量出血，你们快来，快！沈行之，你不能死，你听到没有？你不能死在这里。我知道我没有资格救你，我只是欠你太多了，这辈子还不完了。你少说话，急救马上到，你给我撑着。你嫁给他，我放心，你值得比我好10000倍的人。沈行之，你，沈行之，你睁开眼，沈之。雨薇，花选好了吗？白玫瑰和满天星，简单一点，我不想搞得太复杂。好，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实验哥，你是不是什么都说好？我要是说婚礼在火星办，你也说好？好，我去研究火箭。雨薇，我跟你说，婚礼的鲜花摆台方案我重新做了3版，你必须看一看。花艺师说，你干嘛？药？你要什么药？没有的事儿，他反正没有。可我什么也没说呀。还有，你脖子好红啊。热，天气热，跟你没关系。他最近睡眠不好，脸色不太好，我让他注意休息。笑够了吗？还没有。雨薇，你知道吗？我做梦都没想到，有一天我们能坐在这里，这么轻松。以前不敢想，现在不用想了，就在这里。圆圆她昨天正式批捕了，故意伤害罪加上之前的诈骗。律师说，这次少说也是10年以上。他走到今天这一步，是他自己选的。沈行之那边，我让人按你说的葬在城郊最好的公墓了。朝阳的位置，安静不吵。明天你就是我老婆了。你都等了10年了，还差这一晚上？不差，就是想说出来。我用了很久很久才走到这里，但站在这里往回看，那些刀光剑影，那些咬牙撑过去的夜晚，那些以为自己要被压垮的瞬间，都值得。